我戴了面罩，我感觉不到气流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今天跟大家站着说一期节目，因为很多人也听说我在减肥啊，其实我减肥都10年了吧，总体来说减肥是比较成功的。看脸其实是有点人脸比较胖，其实我这种脸型叫做典型的小下颌脸型。但是你如果见到我真人的话，其实我不算个太胖的人，我是平时有锻炼点肌肉，哑铃啊、无氧啊、自行车啊在骑，所以说你看我就不是个太胖的人，肚子没有，最起码中年人没肚子其实就 OK 了。好了，我们回到这个问题啊，就是我戴了面罩没感觉，戴了面罩没感觉，有可能是最好的感觉，因为这个时候机器是往里面吹气的，起始压力是4，全世界的单双水平呼吸机最小压力全部是4的压力往里面吹。你如果鼻子通气很正常，是没有感觉的，没有问题的。有感觉的只是多了这么个面罩，脑袋上有头戴，这是有感觉的。但是当你一旦睡着以后，其实你对这个面罩也没感觉了，因为人睡着之后切换到那个睡眠模式了，切换到睡眠模式他就不知道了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如果说你的鼻子不好呢，比如说我有鼻炎，严重的鼻炎导致我的鼻子通气不太好，这个时候有可能，我接下来用我们用户的话来说，有的用户就会说我没办法呼吸了，我闷死了。还有的用户说风很大，我没法呼吸，我要张口。这种情况可以归纳起来一句话，鼻子太差了，鼻子通气不好。你如果去当地医院，有些医院有这种鼻阻力测试，有那种设备放了鼻子上，看看你的鼻子通气情况怎么样。通气情况不会太好，如果鼻子特别好的人，就像我这样子的，包括很多70后以上的人吧，70、60的人，这帮人这一代人的鼻子好鼻子的比例比较高。我们遇到的一些90后、80后的鼻子不算太好，包括有一些还有区域性的，比如说有的成都的、重庆的，咱们这个地方倒也不是说是搞什么地域歧视啊，就是我们碰到的，是我们因为有很多用户，确实有些年轻人啊，鼻子通气不大好，戴呼吸机感觉呼吸很难受，你戴个鼻罩感觉很难受，就像这样的，戴个鼻罩感觉特别难受，你呼不上来气，大概率就是鼻子不好了。这个戴呼吸机有很大困难。那也有人说了，那我可以戴口鼻罩。口鼻罩我们一直以来是不大推荐的，因为口鼻罩这个东西啊，相对来讲呢，面积很大，你一翻身就漏气了。你晚上你不可能不翻身的，但是你一翻身就漏气，漏气就把你吹醒。因为你作为新手的话，一漏气你都晚上都慌了，没有那个耐心了，人都困得要死了，就把面罩扯掉了。所以说口鼻罩不大推荐，而且你即便戴了口鼻罩，很多人还是用鼻子呼吸，不会用嘴巴呼吸，这个体验是很糟糕的。好了，我们总结一下，如果你戴了面罩，机器也是处于开机状态，你没有什么感觉，但是机器确实是开了，面罩前方的排气孔有正常的漏气排气，你一点感觉都没有，恭喜你，有可能戴呼吸机会戴得非常的好。如果你戴了之后感觉非常的明显的压力，或者感觉呼不出来气，这个就坏消息，有可能你呼吸机这条路都走不通啊！有人说我双水平也一样，你单水平戴不好，双水平也不一定戴得好。你单水平戴得特别好，你双水平也会戴得特别好，只要参数不要太垃圾调整的。好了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跟大家站着说了一期，好，谢谢大家。